嗨，我是奈梨，今天要来改这件松紧裤。裤头的松紧带太松了，又很难拆线下来，所以我要剪下裤头，另外剪布接裤头。现在我沿着缝缝边剪下裤头。剪好后，可拿不要的衣服裁布做裤头。如果裤裆太短，可在裤头加长度，以增加裤裆的长度。现在我先扯松紧带裤头。车好，裤头与裤子车缝起来就可以了。